到了，各位伙伴，大家晚安。我是志武，来自彰化竹塘，现在在台中工作。帅的太过分了。谢谢陈老师、坤老师让我就是有上台分享的机会。其实我一开始不懂什么是安利，然后我也谢谢这个教室。首先谢谢我的推荐人，我的渊姐，我们的渊姐，在我大二的时候。在大二下学期暑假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的我其实很迷茫，不知道干嘛，每天过着就是因为我是夜校生，就上班下班，在公司里面相对的受很多人的那个压力所激励，所以在公司里面也蛮认真的，就算不认真也没办法，因为没得选择，在传统是这样子，可是在学校里面也是过着上课跟下课，尤其是在夜校很累，白天上班，晚上要上课很累。当然，在晚上回到宿舍的时候，其实跟一般人一样，不是去外面玩，没有跑夜店，去外面玩，去外面逛街等等之类的，就跟一般大学生一样雷同这样子。所以那时候我觉得说，每天上课下课，有时候你会觉得说时间过得很快，一下子白天，一下子就晚上，一下子上课下课。那时候我觉得说自己觉得说没有什么目标感，那时候觉得说，同事刚刚好有一个机会，他刚好是说要去经营雨伞。他找我去，他觉得说我的能力很好，想说在传统的能力可以在摆地摊上面跟婆婆妈聊天厉害很厉害。他刚好针对我的需求，我很喜欢跟人聊天。那时候我因为在加油站打工过，面临到很多不同行业的人，也懂得怎么跟他讲话，在那个行业学习很多。在卖雨伞的过程中，我就是说雨伞利润很好，那个成本很低，利润很好，可以卖很贵。当中相对的，我那时候很企图心很大，在脸书上面也去跟人家做分享。也去跟人家问。那时候我在分享过程中有赚到一些钱，不过也有一些挫折，雨伞不是那么好的经营，因为毕竟还是要有人力成本、一些消耗，还有一些人之类的。那时候我们的渊姐心里面就脸书 PO 嘛，那时候赖没有很有名，所以那时候渊姐就用脸书密我，问我说：“志鲁，你是不是在经营雨伞？”我说：“对，我在经营雨伞。”心里面 OS 在电脑桌前面想说：“这个应该是个大订单。”没有5只，也有来个6、7、8只。结果呢，意外真的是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来，所以也没有半只。那时候就袁姐问我说：“你经营的怎么样？”我说：“经营的不错，因为大家都需要嘛，因为就可以用得到。”那时候我就跟自己讲，袁姐问我说：“是哦，那很不错，很棒啊，有机会再拿来就是给我做参考这样子。”参考。那时候我心里想说，可以参考，既然密我了，就一定要有订单。想说我就追问下去，我就问袁姐说：“袁姐。”你有没有需要雨伞？会算你便宜一点。那时候想一想，应该也蛮难买得到的，因为毕竟一个年轻人去跟一个老板娘讲雨伞，他不太会去理会。那时候我就想，袁姐跟我说好你可以让我参考，拿回来之后就参考看看。那时候就这样子，换顿点，等5分钟，应该5分钟，在电脑桌前面等5分钟。袁姐就回问我说，那你有没有听过一个很不错的机会？那个叫安利。那时候大2的时候，我因为就很单纯。就上班下班，然后同学找去哪里玩去哪里玩，不知道什么叫安利，尤其是直销，我也不懂直销。我知道在乡下人家说有老鼠会这种东西，我也不知道什么东西。老鼠会嘛，很多老鼠的会嘛，也不太对啊。那时候就是很单纯。那时候我就觉得说，安利是什么东西？我没有听过。那时候他就跟我讲，那你有没有管理牙膏？我说没有耶。那时候就问我一个很好笑的，那时候我也很经典，我问我旁边的同学，他问我说，你觉得牙膏跟雨伞哪一个会比较多人会去使用？牙膏。那时候我就冷静在电脑前面坐1分钟，冷静想一下，想一想，好像是牙膏。那时候我刚要打牙膏的时候，渊姐就跟我说应该是牙膏对吧？我说对。他就跟我讲说，你会1年365天撑着一只雨伞在外面走走去吗？心里不好意思，我在卖雨伞，我自己也懒得用雨伞。所以我想应该是不太可能。他就说你会1年365天都不刷牙吗？我说好像不太会，因为我喜欢牙齿，因为我觉得牙齿很重要，要跟我们一辈子。我那时想一想，对，什么问题嘛？牙膏我们就这样牙膏。那时候我讲说，你知道一台牙膏它原价116块，那是116块今天做下来好像是150几的样子。那时候我说哇，这么好，为人家买那么便宜啊？那时候问我说黑人牙膏好不好用？我说好用，因为我们家都黑人牙膏，我家的日常用品都我在买的，我也是洗衣粉这些等等。那时候我就用黑人牙膏，因为
人家说产品要做示范，在我想讲天花乱坠都没有用，因为没有产品示范，人家也不会相信。那时候年轻的我当然也不会相信，就是说听听而已。那时候我好奇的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们叫那老板娘袁姐，她为什么跟我讲牙膏？那我就好奇。当然，我觉得说她可能会骗我，因为我才1个月领2万块，她要骗的话，应该以她的话，应该很多人可以去做分享的动作。所以我那时候想想，就单纯的就是说，她刚好有一个机会，或者说礼拜六在园林有一场就是安利的那个事业之路，你可以去来了解看看。所以我就觉得说，反正没事，要去听的话就去听看，反正夜校上面夜校里面有社团这种东西，就当做社团来玩。那时候我就想抱个心态，要去看看，去了解看看这样子。那天很赶，印象很深刻。那天礼拜六有加班，下完班之后6点洗完澡，用国道调回来到主堂，半个小时调回到主堂。台中不是调回到主堂之后，前脚下车，后脚又上了另外一台车，就跑回到园里。上车的时候发现，车上那个车驾驶是我们荣辉大哥，叫那个在主堂很有名的那个老板，便当店的老板。那时候觉得说，我有没有看错？他穿这样子跟我印象中穿的不太一样，那时候就更好奇，怎么会有这样子的环境，怎么会跟这样子的人搭配到一起去那个地方？所以我就想说是我们渊姐自己带我去，没有，就渊姐自己已经来到这边，我们荣辉大哥就刚好6点多的车刚好一起去，因为很赶，赶完之后来到这边也没有会前的分享，我就坐下来。不过当天我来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压力很大，为什么压力很大？大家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因为那天。通常年轻人都很自以为是，你当下觉得自己很帅，在我们同学的环境里面大学的环境里面，觉得自己很帅。可是你当来到这个环境的时候，你就觉得说，那天我穿什么？我穿的普通的短袖的那个 T 恤，又是短裤，不是长裤，短裤，还有就是勃肯鞋，就这样子进来这个环境。那个时候会想挖一个洞，就这样子，能不能看到我？可是你又不能看着别人车子回家。你已经上了车了，就只能在那边安安静静的，就是在那边听完。那天听完之后，就是红衣大哥的 OPP，就是说很不错。尤其是让我更吸引的是红衣大哥，他月收入那么高，就是高所得、高能力的，就是新的电机。因为本身学电机，我就是说这个环境怎么会有这样子的人在这个地方？我就是说，第一个叫张老板娘红衣大哥，还有前面电经理，我就觉得说这个环境，听完 OPP 之后，我就更去了解这个制度很好，不错，还有环境又有人教。当下的我就是说很好奇，因为跟传统的安利的传统跟那个雨伞比较的话，真的很不一样，真的是很有保障，因为雨伞毕竟没有保障，就是客人奥客很多啦，奥客很多，你当然就是要吸收很多奥客的货源，很多问题相对的，我那天听完的时候，还有会后跟一峰大哥分享，那天因为会后我在围圈圈，我就觉得说，还有围圈圈。像这样子已经够瞎了，还要围圈圈。那时候因为很多人都围着在看着你，心里面就 OS， 穿这样子已经很想回去，还要围圈圈，还要讲分享。那时候鼓起勇气，穿这样帅，有内涵至少还要有，至少要讲出人话出来，不会讲就是那个谈吐的话出来。那还好有学到一些东西，有讲一些内涵的话出来。那还有挽回自己，感觉有挽回点面子的。所以就是说，回到我们会跟我一峰大哥分享他自己的过程路程这样子，可是我后面听到一峰大哥讲说，重点是买摩托车，还有女朋友跑了而接触了安利。不过这个重点真的是，让你会看清楚更价值在哪里，因为人的价值不是在于说，因为你要说有女朋友嘛，就代表说就随便，就像我很多朋友有女朋友，自己就摆得很烂，就这样算了，就这样子有女朋友就好。可是你要发现，等你女朋友跟人家跑的时候，你完全没有什么价值，所以不如把那时候发现说，不如把自己的价值提升，女朋友自己会来，不需要说去找女朋友这种问题发生。所以说，一峰大哥给我很大印象是这样子。相对的，我现在也很自由，要把自己的价值提升，让人家知道说，有价值的人、有能力的人，不用去依靠别人，或者说去找你所要的另外一半，另外一半给自己就会看清楚你所想要的是什么样子的人。当天晚上我到加油站的时候，二话不说我就办加入，我就跟别人直接讲，你再讲一次给我听。讲完，因为我数学很差，我怎么几趴，我知道这钱怎么领上就好了。讲到快2点，当下我就办加入。我听基地领导人说过，第一次会听 OPP、听得懂 OPP 的人，听得滴滴答答的人，还会办加入的人，通常他是福气已经来了。那我听到蛮真的，然后福气已经来了，因为在这个环境里面让我学习跟成长很多，改变很多，尤其是在家里面的状况、家庭，还有像日常用品一些
想法跟思维，他怎么在环境里面去面对，跟做的处事，我觉得说这个都很重要。因为在这个环境里面，在传统里面是没有人会跟我们分享说如何去改变，如何去面对啊，跟人家聊天，尤其是像我不知道是在经营安利的时候，反而就是跟阿公阿嬤聊天，好像蛮好聊的。跟我同学聊天，反而觉得说他们就是可能好像自己 level 提高，他们 level 还是跟在那边，就是说环境的因素，让我觉得说真的是可以看清一个环境、一个人的一个想法跟思维。我觉得说很重要的是，我可以来到这个环境，也很感谢我们院姐，让我在这个环境里面成长跟改变。就是最重要的就是说，那个时候我听到一句话印象很深刻，就是不了解安利的人，他最大。等他了解之后，对不对？你要捕捉安利真的是很难，因为在这个地方的价值性真的是很多。我的朋友常问我说：“你经营安利那么久了，你有没有赚到钱？”我说我有赚到钱，可是我后面有补一句跟他讲，我赚到的钱不多也不少，可是我跟他讲，我学到的东西、得到的东西，比我赚到的钱还来得多很多。因为我知道，10年后的我们一定会不一样。你可能还在工厂里面做工。就算我还在工厂里面做工，可是我做的工一定也会跟你不一样。我会跟你讲，我是叫你做工的，我一定5点下班的，我一定不要5点再加班的。所以我跟我自己讲说，给自己一个时间，给自己一个环境，来这个环境里面学习跟成长，可以让我自己改变很多很多。尤其是像形象啊，因为以前觉得自己很帅，自以为是人，真的到最后只剩下自己一个人。可当然，你剩下自己一个人的时候，相对我那时候影响我的同学、同事们，他们就是说我是异类，跟一般大学生不一样，可能大家会觉得说，有些人就说我们在这个地方环境就跟人家比较不一样，因为我比较会想，比较有思想，比较有想法，所以我就是说我跟我朋友里面就有很多不一样。但这个环境给我们很大的鼓励跟帮忙，还让我学习很多。这个地方真的是很棒，让我得到很多很多的东西。所以我觉得说这个环境真的是值得大家来一起学习跟成长。以上就是我小小的故事，谢谢。